件发生，那时候儿童乐园事件刚发生，然后我就对你们印象就是那件事，在儿童乐园唱干破你娘什么的，你们的整形都那么差的，不关我。私底下居然人那么 nice， 发生什么事？栗子跟金耀王，耶耶耶耶，肛门。主要是他的关系，然后我们就爆红。虽然他很短命，然后有时候很鸡掰，但是后面发现就是哦干，他好像视觉失调，每天讲的话就是那13句话重复一直使用，他精神病爆发，直接进医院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一进精神病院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哇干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好吧，我就写履历表，想说投Coco饮料店去摇饮料这样子。你真的有写哦？我真的有写啊，真是假的？对，我没有。我现在才知道饮料店。